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一个字根 TOM，对，那它的解释是 cut，对，那中文就是切或割，对，那我们看这个记忆救星是 atom 的，那这个是什么？物理和化学里面的原子，对，那你仔细看的话，你就发现说，A 这个 A 其实它就是什么？这个字首 an 变来了，它把 n 后面去掉，对，那 an 是一个否定意味的字首，所以你合起来就变成说什么 not cut。对，那原子跟 not cut 有什么关系？因为那时候当初原子被发现的时候，科学家认为说，原子已经是最小的粒子，那它不能再被分割了吗？不，是不是就是这个 not cut 就是我们今天的重点。对，那当然，后来事实证明说还有比原子更小的粒子。那可是这个字已经被发明了，所以你就可以看到说，有一些历史故事，或者说甚至科学故事是留在这一些单字里面。虽然说它现在被证明说它不是最小粒子，而且它还可以再被分割，可是这个字已经被创造了，这也不可能再改了。好，那剩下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TOME，这是什么？一卷和一册，对，那你知道一本书是由什么很多不同的卷、不同的册组成的？那所以一册一册、一卷一卷，是不是就是什么一本书切割出来的一块？有没有切割出来一块？那底下这个你看，显微切片镜，那切片是不是跟切割有关？那显微微是哪来？就是前面这个字首 micro。对，那右边这边的话，二分法这个 di 它有 two 的意思，对，它是一个字首代表 two。那你 cut into two 就是你把它分成两半，那是不是就二分法？就像我们中国说的华人说的阴阳，对，那阴阳就是把世界分成两半，一边是阴，一边是阳。好，那最底下这一边的话截露缩影，那这是不是也是什么就是切割出来的一部分？好。那所以这一个字根的话蛮有趣的，对。那你最重要就是说什么？这个记忆救星，这 atom 我们高中物理都学过，或者说高中化学都学过。哎，那你记住这个故事，你就把这个字首记起来，那你就可以应用到其他的单字去。